急诊科医生近日正在热播中，在剧中饰演网络作家仙仙的演员张浩然首次挑战都市医疗剧，以第三视角亲身见证急诊科里生死时速。据了解，在急诊科医生中，张浩然饰演的网络作家仙仙是一个热血青年、暖心小哥哥的形象，其人物性格非常饱满。因为是与郑晓龙导演的首次合作，其严格的细节把控使得张浩然对自己的要求更加严格。勇于尝试挑战各种人物的张浩然，在风格迥异的角色中不断历练自己，让我们共同期待张浩然在急诊科医生中的完美表现。优酷娱乐整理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